这个保时捷的话是发动机咔啦咔啦咔啦的异响。这个响声的话，听着是从下面飞轮那里发出来的。我们升起来看一下吧。这个异响的话已经很明显了，就是这个飞轮这里响。来给你们听一下。像这个发动机的话，搭载的是双质量飞轮，这个是飞轮磨损大有间隙了，所以产生的这个响声。更换这个双质量飞轮的时候呢，是要把这个变速箱拆下来。拆变速箱这个传动轴的话，像卡宴啊、A8那些车的话，是直接这样顶上去就可以撬出来的。这个车的话是需要把这个卡子拿掉。卡子取下来以后，把这个防尘套的话朝后面退回去。退回去以后，把这个卡片挑起来，搞点这种棉签或者是牙签，这样卡住。卡住以后，直接向后这样一拉就出来了。这样卡住以后呢，很轻松就拿出来了。其他人的话，可能还有更好的办法。现在这个变速箱的话，我们已经拆下来了。把这个飞轮取下来以前呢，要把这个半轴先取掉。像这种拆下来的旧飞轮，我们怎样判断它的好坏呢？其实像这样晃一下，里面有响声的话，这个是正常的，因为里面的减震盘的话，它本来就存在晃动。但是它异响的原因呢，是由于里面这个减震盘长时间的磨损的话，里面就晃动过大，然后才产生的响声，并不是说靠这样摇一下能听出来。像这种新的飞轮的话，它也是会响的。像这种飞轮损坏不是太严重的话，一般肉眼的话还是看不出来它具体是哪里坏了。反正如果是飞轮这个地方有响声的话，直接换它就完了。我们买的这个呢是个奥迪 Q5 的，和这个保时捷的话是同款发动机、同款变速箱，一样能用的，一样的东西。取这根半轴的时候呢，尽量把这边变速箱顶着高一点，这边偏高一点的话，里面的油的话就不容易流出来。还有就是要注意，在安装变速箱的时候，这个隔套的话一定不要忘记了装了，它是上在这个马达上面这个螺丝上面的。现在的话安装完成了，已经着车了，来看一下异响的话是没有了。现在的话这个异响的话是没有了，所以说啊，还是要好好读书啊。像我们这些读不来书的，黑漆漆的了还在这 new loss， 造孽的很呀啊。